大家笑嘛哈，所以呢，因为我们一直在讲嘛哈，如果说是可以把一些我们大家现在其实蛮喜欢透过网络来做生意，就是达到事半功倍，所以再加上一些你的朋友啦 ，housewife 哈，就也都可以在 Forever 能够有自己的天下哈。那实际上来讲 ，Forever 的产品对我来讲跟你网卖不一样的地方呢，因为我有些朋友呢，网卖了5年6年。我们不能讲他不赚到钱，但是赚到钱其实不多，就是还是不能够做有钱又有闲，所以我开始调他的观念，我就叫他用网卖的功夫建一个网络。你看一下刚才 Tom 分享的 Forever 6大系列产品，对不对？你思考一下，如果今天啊，你去那个 Justgo 还是去 Giant， 然后你站在那边看，你看到人家推一车东西出来，如果那些人哦都是你的会员来的，你爽不爽？爽，就是这样子。所以现在人家一直在评论淘宝呢，一直在攻击淘宝呢，因为都是老板有钱哦。但其实很多东西都有的评价，但是最主要对我来讲呢 ，Forever 是一个多层次传销公司。你要怎样在网卖的时候，不是只是卖而已。你如果今天像我所想的，你要想你要可以像 Giant， 你可以像 Justgo 这样。如果你觉得你要像 Giant 跟 Justgo 这样，你就必须知道到底怎样影响别人，成为一个像我们这样的人。像我该跟那个新华班的孩子太吵没有办法被那种他先生要买这个空气排毒机，买外面的，他老婆就跟他老公说，老公你今天因为我们跟老婆要买，可是出钱的人是谁？你老公，所以今天冲这么远挨她老公来这边看这个空气排毒机，为什么？因为很简单，因为老婆她讲话不清楚，所以她觉得我们讲比较清楚。因为很简单，我跟她老公讲一个概念，反正都是要买嘛。外面买除了很大件之外，这个 Okami 是一个专业的牌子之外重点就是买了还可以做生意，有没有道理？买了还可以做生意，这就不同啊。你自己可以买了，你可以再去经营网络的话，这个就是跟一般网卖的不一样的地方了。因为我们每个人喜欢有钱又有闲，你们喜欢像我吗？我去旅行2、3个礼拜回来还是有钱的，对不对？对。所以你要做到这样子，不是不能，不是你的身份是多少，而是你必须要搞得很清楚。所以你今天来6大系列呢，6大系列就好比呢，今天因为我是读酒店业的，我们一去公司上班的时候呢，我们就有一个 organization chart， 就是说我们必须要知道这个公司有多少个部门？因为我是做 F&B 的，我是在 F&B 先F&B 就是 food and beverage 所以我们旗下呢有17个 department， 所以我们公司必须要让我们知道我们有哪几个 outlet 是属于 F&B 的，就是可以帮助公司 generate sales。其实今天一样的道理，我们今天做 Forever 的时候我们今天做 Forever， 我们必须要知道到底我有哪个系列。今天你来。Tom 说了，他今天不是产品解说员，我们不会请他来只讲跟你们女生讲一些产品，但是证明他什么都懂了，对不对？不是因为他姓董是因为Forever 是我们大家都很依托的所以你发现到吗？今天你来了，比方说你今天上网，我们在网络不是推广好了，今天你的朋友问你说，Jessie， 你们有卖水机吗？没有。为什么？因为你根本不知道其实我们还有1页节门的产品，我们不是有6大加1页吗？我们有6大加1页节门产品，对不对？你们有卖那个化妆品吗？没有，你就去找那个 M 什么 K 的给他。其实你有没有？有。可你们化妆品跟别人这有什么不一样？你就讲不出来啦。没关系，你讲不出来呢，就像 example， 我们的老板以前我们在那边做工的时候，我们老板就说，只要问到哪个 outlet 你知道我们有一个叫 Palm Grill Restaurant， 你一定要懂有。然后 Palm Grill 卖什么东西都没用，你不大懂不用紧，你还可以去找，至少你知道有，你要给顾客。然后细的东西我们可以再去找，有没有发现到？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读书人为什么会发现到我们有些读书人真的很会读书的，其实不是我们很会 score。像我是一个很会 score 分数的人来的，我知道这个东西要读什么重点，我觉得重点上你要背到我也是不会的啦。但是呢，我会听课的。我老公讲课，我也是会听课。为什么呢？你在家他不会跟我讲那么清楚的，你知道吗？但是我们很多时候我一直不断的在学习，不断的在学习。所以我常说，人多人少没关系，我就只要跟2个人讲，2个人走出去都是EM跟 CBN， 是不是赚到了？这个就是传销，不一定你因为我们不是纯粹是 salesman 而已，可以明白这个意思吗？那是什么样的力量呢？让你会在网卖呢这么 consistent， 那个很重要。是什么样的力量？你讲，Jacqueline 现在疯了我每一天可以 post 很多东西，我是疯，但是我不会傻，对不对为什么？Jacqueline 你疯了，每天 post 这么多，现在在讲，你三去不离老本行嘞。我说要做到三去不离老本行不容易。你有没有看过那个做片的
满街跟人家讲我做偏的有没有？没有，对不对？因为我朋友刚好那他是做偏的，你知道吗？哦，所以要卖他保健品哦，讲很多话嘛，哦，那我就告诉他，大家尊重来说。要做到三季不离老本啊，不容易。他讲真的是服了我，这样对我的解释，我讲要发自内心才可以分享。我是看你很有钱的，我是不管你做哪一行的，因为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权利嘛。但是我觉得你这么会赚钱，就一定要会保养，一定要会保健。我讲我三季不了本行，因为我觉得你是我的朋友，所以我愿意跟你分享。要做到像我这样真的不容易，他的确是哦，难怪你这么成功。所以说嘛，所以不要跟人家讲一句话，三季不离老本行哈，好像很受伤。我是觉得很爽一下，因为我觉得不容易的，要做到我这样子哦。吃那个猪扒，吃到讲forever芦荟，这个很不容易，对不对？这是我们的。好，那所以我的 topic 呢，就是你要怎样？我个人非常相信一个东西，说在 forever 成功不需要很厉害的，真的。你看我很厉害呢，我本来就不是这么厉害的，这是因为我家庭的环境。跟家庭环境有关系哈。那我受训是属行销学嘛，所以行销学我来到 forever 的时候就是。你把一个大老板放在我面前，我也是不会怕的，我也是会做 presentation 的，因为这个是我本来都已经受训过了嘛。只是你跟我叫我哈，跟老板讲讲其他，我可以讲 forever 一定会，所以我要学。可是我觉得在 forever 它真的很好，你要把你最基本，就像你的小孩。你要给他，你要讲他很厉害哈，你不要去期待先，你最重要是他的品性啦哈，所以加上品性先有一些 fundamental 你一定要有的，我们的地基要打得很稳。你小孩的健康地基打不好呢，去到学校整天生病回来，长大后更加难照顾，是不是这样子说？所以这个叫值嘛。所以如果你今天讲说，这样我在 forever 成功是多么重要哈？也就是说，为什么我们那个网卖的人哈，我们通过 social media 的人哈，我们不是 blind 的，你可能 blind 我不 blind 的，你知道吗？因为我非常清楚知道为什么我要这样做。你要很清楚知道吗？就像 example， 如果你只想你每天想到说有一天我的人就像 Jasco 的人推车出来那些人买的东西给钱的时候那边里面可能5%、3%、3%、6%，都是跟我 Jacqueline 有关系，都是跟我 Angela 有关系的，都是跟我 Agnes 有关系的。你为什么想？你会怎么样？你很多东西说我愿意啊，对不对？你会觉得值得嘛，对不对？所以一样的，有些人觉得为什么你们会这样努力去做呢？因为我们很清楚我们的大目标呢，我们很清楚我们跟什么公司合作，我们都是独立的。我们是独立的，因为我们呢都不是打卡上班打卡的哈。那不管你今天走在时代的尖端，我们跟每一个人在谈，你看 Tom 也是给大家一个must be slogan 嘛，对不对？Forever 呢要决定一个传销公司，对不对？要够大、够久、够稳嘛，对不对 ？Proven company、proven products， 还有 proven 的 marketing plan， 对不对那么这个主要就是 company、products 跟 marketing plan 呢都很重要。如果你今天有3样的东西的时候呢，你绝对选对了公司，因为公司就好像今天我很好的，很多人用 plan 罢了，我 plan 很强嘛。可是问题是 company no is not proven company， 所以当你把整副身家丢进去，好像圆什么梦啦、张什么尖啦，对不对？这些东西都是一过来就把那给烧走了吗？你跟我讲他 plan 很赚钱，我不是否定他尖不赚钱，他如果讲的 plan 不赚钱，就不会这么多人去了嘛，对不对？对。所以我觉得很多时候受伤了的，以前我可怜他们，现在我不会可怜了。不贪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了，这么简单罢了啦。我觉得是这样子了因为我们已经见惯不惯了，所以我现在很厉害了我已经学得很专业。以前来我会训练你教你不要进的，现在你只要进到了，我就不会跟你讲了，我就跟你讲，朝着快点好赛开，有的赚你就快点赚，然后你不要找我。不现在你很有钱是吗？好，我就讲多产品，所以每个人带6千13千来给我买产品，真的。做100万的人我都卖他这样多，为什么？因为他有钱，他没地方花嘛。所以可是我做的是保健事业，所以你要很清楚我的目标，我Jacqueline目标不是你加一个100万的来找我我就跟我可以，我也是投资一个50千、100千 ，no way。为什么？我做的是 forever， 我要知道每一个人在我身上都对我是有好处的，我肯定对你不会没有好处，我肯定会给你很多知识，对不对？但是重点就是说，我可以从你身上我可以给你，我可以拿到什么样的 sales。我可以做多大的网络，对不对？这样说，因为你看我们有6大系列产品嘛，好不好？所以你很多东西你在做的时候，人家讲哇，觉得你好像很现实你要讲有怕，不是我不现实我跟人家说，人家没讲我真的，我决定是很现实的女性，我是现代女性，所以我是非常现实
你好听可以叫实际，有些人觉得不好听叫现实。所以17你跟我讲，我是一个很现实，因为我觉得钱不是万能，没钱就是万万不能。我说我是比较现实的。我说呢，女性要自己有赚钱的能力，一定要自己呢，就是一个 financial freedom， 这个是很现实的，赞同吗？所以呢，当我在上网发很多东西的时候，我们会觉得有些人批评你什么，对不对？因为我今天来就是很多人都有在上网做东西嘛，对。坦白告诉你每一个人的成功都有一些人支持他，都有一些人看不爽他。你再好也是有的，时常我们看这个。但我自己的亲身体验是，我不能在乎别人对我的看法，我只能够在乎那些要我的看法而已。所以我当我一放东西的时候，好像比方说，我是很喜欢买名牌的包包的，我喜欢去的，但是我不是疯狂名牌包包，我就喜欢到处旅行的时候看到我就要买，就是我觉得我辛苦了，就是为了要得到更好的东西。所以我今天你们这种人呢，我只想说这样不好，不用紧，反正我创业这请问不是在我的名单里边，就是这样。但是呢，Forever这么多产品吗？你不会名牌包包，你也是要保健啊，对不对？你小孩要健康，我还可以，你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我的意思是说，我们必须很清楚自己要的东西，配合公司，公司已经是万事俱备，只欠东风。万事俱备，只欠东风其实传销的领域跟我们在创业的情形是一样的为什么现在我们这3年不能够睡觉？你知道吗？天时。地利，每次听人家讲的，对不对？人和，这个呢，因为他们姐夫是马来西亚10大最有钱的人，很低调的，低调到连大豆封他都不要的那种人，真的，10大真的是很有钱，不能讲做10大，对不对那过年过节我们跟他们打牌呢因为大家，他们家里都是精英嘛大老板嘛，那我是其中一个女的可以进到那场，因为我会打他命，你知道吗？我每次给我老公做，我站后面呢，不好意思因为我在听他们讲聊天，他就很喜欢跟我们讲话，因为我们辈分很小嘛。他说成功是靠天时地利人和，因为他很成功嘛，他就讲到毛泽东这个伟人是上天造下来的，有这样的。所以你发现为什么现在一直在谈 social media， 因为这一个 social media 是一个天时。现在马来市场的爆发，它是一个地理位置，我们刚好是在马来西亚，我们有这样的人。现在的传销事业是这么的爆发，因为是保健的天下，所以我们要很清楚知道。可是这些东西你是掌握不到的，讲真的，掌握不到的。有2个东西你掌握得到，这个东西你可以掌握得到的。他就跟我们解释什么叫人和。他说讲真的啦，每天在等机会的人是永远不会发达的。每天都做出准备等机会来的人，这个人一定会发达。那怎样做好准备呢？他说一定要靠人和。什么叫人和？你是不是一个很努力的人？他讲人和，所以你发现吗？我会喜欢放一个人的怎样让自己出类拔萃的10大关键。其实这个就是你的人和来的，因为你的人和就是你要让你自己更杰出的地方的人和，你这个就是你可以掌控得到的，这个是你的人和，就是不用紧的，我可以奋斗，因为我奋斗的人。我很积极的人，机会来到的时候，我们像我们做 Forever 啦，我碰到这个很积极，像我碰到那个 lawyer 就是那个 Forever 之后，那时候谈了前晚我谈了就上 AS 他跟我讲很少人跟我这样讲了，你有什么感性，我真的可以感性，现在电话报不用紧他不用紧的，因为买了我跟这也是怕了嘛，因为泰国他们就紧张嘛所以那时候我是第3个他碰到的人了的，给他最多的 info， 所以他要加入，虽然是马来人他是Singaporean的马来人。为什么？因为他看我们身上看到我们是一个很杰出，他觉得你是一个很努力，真的是知识很够的人。所以你明白吗？我们的专业知识是为了等下一个人的到来的。你的专业知识不是因为这个人要而你去准备的 ，because you always well prepared。真的 ，you always well prepared yourself，because 你要迎接下一个人来临。因为下一个人来临是几时，你知道吗 ？Maybe tomorrow。可是他问到你他问到你，你不会其实我跟你讲到这个是很天的，你要。新山这一个叫挪入主来的这下线5月加入7月上 manager， 9月拿 EIP 第1级，10月拿 EIP 第2级，就是做了1000个 CC。你知道这一个人他去的也是同样去的找那个人买那罐芦荟汁，问那个人10问9不知，露露告诉我。可是现在这个人做这么大，我也是希望这个lawyer来找我以后，因为他讲去问那个人问到吐血，10问9不知。我在你就是同一个地方的人卖你东西，可是只买芦荟汁没有机会听这么多，所以你看我们都是一直在这，为什么？因为我们现在已经做好准备了，所以不管我们现在是要华人市场、马来市场，你这个要去准备好第3、第4个东西，他姐夫就跟我们分享一个东西，是他跟我们讲叫工具。他讲其实这3个你都有了
你还需要一个东西，那个叫工具，因为你要很多资金，因为传统生意老板，就好像今天人家给个机会你到了对吗？一个人多少钱？500千，我不要讲500千，5万银行都没有了，这不是明白我的意思吗？因为你只有1万块，你跟那个大财团拼，对不对？所以他讲天时地利人和，你都什么都有。所以现在不是很多人不是找有大老板，有些不是看送你，不是你帮他跑路，或是你帮他跑腿这样子啊，对不对？可是工具是什么？要有钱看，可是他讲他那有钱啊，我回来就跟痛讲很简单，我们的工具是什么？我们的工具是什么 ？Forever。这个我们有这么强的背景啊，因为你这么强的，你是跟 Forever 合作的吗？你的产品是谁给你的 ？Forever 工厂，自产自销给你的。你的朋友 lawyer 是谁 ？Forever 出来的。产品真的有问题，谁负责的？不是我们的 Forever。我们有中间人吗？我们没有中间人啊。所以今天一个人不管是做哪一间传销公司，你告诉他，一个人可以会在一间传销公司成不成功，不是看你多厉害，不是你系统多好的，因为你全部东西是上面的人发奖金出来的。第一个东西就是什么？没有中间人 ，no middleman。没有中间人，所以如果你今天跟我讲做什么 A 公司啦，什么 C 公司啦，什么 Z 公司啦，我们一谈下来，99%马来西亚公司是谁是中间人的，全部都不是自己可以自产自销的，所以这一点他就斗不过。为什么呢？为什么？因为如果你不是中间人的话呢，你就会怎么样？你不需要透过中间人，你可以自己控制自己的产品啊、价格啊。你不用被中间人撞去呀，对不对？可是另外一个，为什么 no PV、no SA、no BV 跟 no UV？因为很简单，就是因为我们不是中间人，我们就是自己的，所以我们不用卖价有一个价钱你看很可爱的讲到这个时候，很多人是听不懂那天那个马人是问我一个东西我说他讲说你们 Forever 跟其他公司有什么差别？还是直接问吗？那你人家没有问到你这个问题。你又不能攻击别人的嘛，对不对然后我就问他，这样你是要从生意的角度，还是从产品呢？他说先从产品的角度嘛，这样我就先跟你从产品的角度，很简单嘛我说因为我是高峰的人嘛我爸有自己的遗传，我爸有自己的医疗，我爸收了货寄出去我爸是不是可以控制价钱？另外一个没有自己的医疗。没有自己的遗传，对不对？全部是跟人家收购进来，就叫中间人。那谁的价钱会比较好？我爸，他讲明白，他很发汗，因为就是中间人嘛。那我想说，为什么我们可以给衣服比较好的价钱呢？我们就是我们全部都是我们呢，对不对？所以你看很多公司你看你买产品是不是有那个卖价？这个是很多人不懂的，不能怪他，因为99%的马来西亚的这边的传销公司都是这样的，所以就好像他不觉得，好像比方说人家讲卢慧珍，100%稳定很重要咩？都没有看过的，为什么没有看过？因为全世界100%稳定的公司只有在 Forever 里边。所以人家不会跟你强调100%稳定，因为他都没有，他可能都没见过，所以你要觉得很兴奋。为什么？因为他不知道原来这个这么重要 ，understand？ 一样的，你看example 买东西了，example 一个产品卖1000块，你进货的时候进货我们讲说批发价我们讲一个批发价，批发价呢，我们讲有些公司是800块，有些公司可能像我们 Forever 就700块嘛，对不对？好啦，卖给人家用这个价，进货用这个价或者是这个价。为什么很多公司有 PV、SV、BV、UV 什么 V 都有的？为什么呢？从来没有人家问过的你们不会问为什么？因为觉得都是一样的我去 E 公司看也是这样，我去 A 公司看也是一样呗。P 什么 P 也是这样，喝什么的也是这样的吗？只是他的是用BV， 有些用 UV 什么 V 吗？对不对？因为很简单，你看有些公司用500，有些是600，有些甚至还可怜用450罢了。其实这个就是算你奖金的。就是这个产品明明卖价是1000块，他用这个来算奖金给你，就是这个。可是 Forever 就是没有这个 ，Forever 就是全部用1000块来算奖金，这样明白吗？总之你该看到的6大系列主流产品，我们全部用卖价。为什么我们 Okamis 的 A detoxifier 不能够用到这样呢？因为这个就是代理的产品。为什么我们的月饼不能呢？就是代理产品。为什么我们肉干不能够呢？因为是代理的产品，我们只能够赚到 retail 肉干今天是只能赚到 retail 罢了嘞，这个还算很高了嘞。
这架机哦，如果你是如果你是 manager 的话哦，你算到了哦，你的奖金还有300-400块的，你批出去的，先一架卖3178，哦，我们批发价2542，对不对？你里面还有钱赚的，还算赚很多了这个，所以外面的人跟我们 fight 嘛，因为我们不用50架跟我卡米斯买，你是一家一家跟他合作这样子的嘛，这样子可以明白吗 ？So no pairing 就是没有，因为如果你碰到马来人，什么人都好哈，其实这个很重要的，因为很多传销公司哈，就是你要 pair 的，就是 example 你觉得就像你觉得这个我很强 ，OK 我很强吗？所以我这个线你就很兴奋哦，很兴奋了哦，你就觉得要拿到我的奖金，你要怎么样？你要找一个人来 pair 的 ，example 讲我上线就好了，我的上线 William 有2个线，它是叫 senior manager 2条线，这个是 sleeping manager，OK 这条是我。通这边有26条经理线，所以 William 拿我们的6%线，拿我26条的3%线。如果是在 E 公司、A 公司海鸥公司，什么公司都好啦，他要拿到我26条的3%线大小都要可以，大小啦，大条小条3%线他还要配嘞，他要怎样配呢？他们不是配2条很多时候要配3条到5条。听说海鸥是要配5条，5条就是说你要找到差不多5条像我这样的，你才可以赚到我的第2代跟第3代。所以那时候你每天都很痛苦，为什么？因为你每天被这些人虐待咯，因为不够你这样补，赚了的钱都补完了就没有钱了咯，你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叫 pairing。可是我的上线赚我的钱要不要赚的？当然也是要的。我们讲天下没有白吃午餐嘛，我不会讲要跟你这样说什么做佛也不用做的，要。我的上线要拿到我的这么多钱他1年要赚我200多千他要做一个动作，他也是每个月要做他要做6000块的 sales 罢了，6000块这个6000块呢是自己吃 ，AS 啦、Super 啦、AM 啦什么人邻居啦妈妈吃都可以，不一定要5条大线再配这样的，明白吗？他是然后 manager group 就是6000块就可以拿到我的钱了的。所以我们讲有时候比较直接一点6000块拿去送掉吃掉它都很好赚钱这样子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你讲说谁比较简单做？如果你跟我讲你要谈容易做到，我觉得 forever 已经够容易做了咯。如果你 forever 赚不到大钱真的是很少公司你可以赚到钱了的，讲真的。就像人家现在看我们好像悠哉这样的，就玩一下吃一下，然后脏电脑一下，为什么？因为这个 forever 产品它太厉害了不是我们厉害，我都讲了万事俱备只欠我们这个东风好不好？所以marketing plan你一定要熟咯。说每一个人进来是15%，你一定要。我们讲加入的90块呢，送1罐芦荟汁呢你一定要懂什么是 CC， 一定要懂，1个 CC 等于720要懂那一个人加入是15%，上去是35，Super 38，AM 43，Manager 48%，这个是一定要懂的因为这个只有这个懂呢。还有这个奖励呢，你会大奖励懂呢要蓝图要做好准备，你做好准备呢，老天自然会送人才给你的。你的蓝图里面都没有想到你要做一个 manager， 你的蓝图里面都觉得我不可能像你们这样可以去美国的啦，我不可能像你们这样的啦可以去英国不可能就是不可能所以我祝你心想事成的时候，你就觉得不喜欢，为什么呢？因为你心想里面是想你不能的，所以你一定心想事成对不对？所以我们很有目标的人，我们喜欢祝人家心想事成，为什么呢？因为你心里面都想你会做很大的，你会做很大，可是要做很大呢，我们是从最小部分的东西做起因为这个就是我们的5大特色整组计算、商业上下相加不归零，所以上流不会跌，单线不超越，还有我们是用大价，我们是用那个卖价来算奖金的OK 好，那这个是回到我们你们今天在上网做我们很简单的告诉你包括你今天你要教你的下线，还是教你的朋友你要教他懂得什么叫成功3部曲，就是那3步了。第一步就是加入会员，加入会员90块，或者是online加入105块 ，OK， 只有这2种方式。成为终身会员折扣15%，所以你们上网是不是很会拿会员？很会拿会员，拿就这样做了嘞。你拿就这样做了，你就不懂得要做什么东西了嘞。你要 go for second step， 你一定要 go for second step 的。Go for second step 呢，你要告诉他呢直接或2个月内购买1300块会员产品，会员价的产品，然后之后省有35%及推荐权。所以你要告诉他的 benefits， 因为你很清楚知道你要变成那个推车出来有钱赚的那个人你也要知道你要有网络吗？你要有 network 吗？不是 by yourself。
因为 forever 是你赚了哦。那天我们跟那个 lawyer couple 讲了哦，他说这个奖金要分给你下线的嘛，他看我们这分红啊几百斤啊，不用，我下线有自己的，多少是他自己的，哇，这样不一样嘞，我们当然不一样啦哦。他是 lawyer， 你讲东西好记录在你身上不过自己觉得很爽嘛，是不是？你有想过你自己哦，下线是 doctor 的，所以我的 doctor 问我这个是什么，我心想你是 doctor 嘞哦，你知道吗？是不是很爽？因为你不要忘记，你做这个比较专啊，所以什么叫专业？10大关键思维哦，让你自己出类拔萃的哦，其中一个叫专业思维。你要很厉害吗？不用，你就是要对forever你做这东西搞得比较清楚。marketing plan 哦，我们10背都会背熟了，可不可以这样说？35、38哦，15，所以15一定要变35吗？那你讲说15变35多不多？多 ，please 你一定要告诉他的，你要他每个人都要知道好处的，将心比心，你肯定会有好处的，我们肯定会有好处的，对不对？为什么？因为你推荐一个人，你可以赚288嘛哈。然后第三，当你上了 AS 之后，你要做什么东西？不管是 Angela 青霞 ，OK， 你要做什么东西 ？Focus 5cc， 你要叫他专注5cc 及教下去，复制你所做的成功3部曲。所以其实是不是很简单？所以是你告诉你的顾客，告诉你要加入的，其实你还不知道谁是你的人才来的。像我不知道谁是我的人才，可是我都是做很 routine 的东西嘛。因为其实一个成功的人哦，其实你每天都是做一个很简单的动作罢了的，你都是一直传承下去、复制下去罢了的吗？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吗？今天我们去做 forever 的人哦，不是成就哦有钱人更有钱，不是的，我们是想成就普通人，可以踏入呢挤进去呢有钱人生活过得好一点的圈子。如果你是秉持这样子的理念呢，你是真的是快乐不打烊的。明白我的意思吗？因为我们的水，我们全部像洪水般这样轰下来，我们不是的，我们是做很有意义的动作，我们真的是帮助很多人成功，跟成就自己的成功的。所以你秉持这样的理念，你才会觉得，就好像有时候你们看我带一些人哦，真的不是土啊，那头脑真的够简单了，我们也是要很有耐心。为什么？因为我们想一下哦，我们可以点石成金，那感觉多好，明白我的意思吗？真的，我们会有这种感觉。所以我以前我做 forever， 因为我以前做 forever 我的收入都蛮高的嘛，新加坡前2000多已经很高。在想10多20年前的，可是我们为什么去找一些工厂工的呢？因为我有这种理念，就是说可以把一个不怎么样的人哦，transform 成一个很了不起的人哦。哎呦，所以我现在有看到那个 Anthony 哦，有那一个800块的哦，现在可以买几间房子哦。哎呦，我们看到那种，哎呦，我们看到那些人，有时候那个人家打拼，一定是聘书人的，头脑太简单，因为可能学历数不够高嘛，你明白我的意思吗？可是所有人不会这样子啊，所以你一定要好。既然你们都是在这个了，你们一定要懂得 focus 5cc， 因为今天我的 plan 就是告诉你呢，怎样5cc 是你的 fundamental，5cc 是我们的根基来的，你一定要学的。因为我会告诉你为什么要做 5cc。其实5cc， 你问你哦，你跟孩子问你哦，妈咪，怎么做功课的嘞？你会怎样想？气死你了！学生当然是做功课啦。你学生不做功课，你又不用找刺吗？是不是这样子？你的责任就是你的功课啊。我们学生的功课就是做功课，对不对？这顺便讲说，怎么叫做孝顺的孩子哈？其实孝顺的孩子其实知道父母要我们做什么的，把我们的本分给做好，就是孝顺的孩子，是不是这样说？哎，是不是这样说？因为我自己上很多课的嘛。他说，其实小孩子是这样子的，你不要指望他成为很厉害。因为其实最厉害的小孩子啊，孝顺的孩子就是知道说做什么事情不会让他父母伤心就对了的，所以功课回来自己做，对不对？所以其实你问我说，而且 Jacqueline， 为什么你会知道叫我5cc 的？哎呦 ，please 啊，你是 AS 要有功课吗？你要知道 AS 有什么功课，你现在不用怎么演讲，我们还要讲很多课嘞，对不对哦？因为 AS 就是要什么 homework， 你的 homework 5cc 一样的，就我跟 Anna 这样说。那他告诉他的是要先讲说，因为5cc 是你的功课来的啊，是我们的功课来的啊。你会发现到那个文法就传出来了，你会觉得很难吗？不会难吗？是不是这样说？所以有时候我们来，就好像有时候你觉得，为什么上课很重要？你孩子你要去补习很重要。你发现回来最近不一样了，为什么呢？他比较听话嘞。所以你不要跟老师，吃老师的醋啊，因为他什么都老师讲的，把你妈妈没有放在眼里，对不对哈？因为是还好老师讲的听得通嘛，对不对？一样的嘛。你走出去，你跟人家讲，那天我去听课，我上线说，AS 的功课就是 5cc， 谁讲的？我上线讲的，谁讲的？我上线成功两个讲的，你要不要听？自己决定。为什么？所以很多人觉得，这样我讲，因为我一直在想啊。
其实我在想，我那天我就看 Zuraidah 为什么他们的组织可以做这么快马来人哦？因为他就讲嘛，然后他下面来讲说 ，Have you do your homework？ dah buat you punya homework tak？ 来公司这样，you punya homework dah buat？ 哦，原来他们的 homework 就是5cc， 明白吗？他们都已经变成他们这个口头禅了的，很快乐的口头禅。belum siap嘞，tak apa， mesti siap。他讲孩子是这样的吗？功课来放假的功课，现在是到最后天才来做。我些小孩子是前面先做了什么呢？做完了，父母带他去旅行了，对不对？一样的，你可以决定你要前面做完还是最后一天做完。所以5cc homework， 因为我喜欢，因为我觉得听了很感觉，所以我觉得你们每个人进来 AS 的人都是很普通，不管你是身份多大的人，来到一个这个forever 的行销的环境，你都觉得你不是很懂。所以呢，10大关键思维的让个人比较杰出的，其中一个叫无边界思维。无边界思维就是说，你不要觉得我是工程师哦，这个我不会的，不是。东西是可以会的，你要无边界思维，就是很多东西你都可以很杰出的，是看有没有机会让你学。最重要是你有一个梦，那个梦可以让你学习你要的东西，这样子的意思哈。所以5cc 呢是 AS 的功课来的，它是功课迈向所有奖励的根基。就是我今天先告诉你哦，哥为什么你要把功课做好？你有发现到，不管他中学还是上大学，他的地基重不重要？万丈高楼平地起吗？你起一个建筑物的时候啦。Pauline 啊，你下面是不是用最久的时间？我在那个古晋啊，因为我们以前住在布勒个好家的后面，住在那边嘛，所以我们在想，哎呦，这个酒店间是再久哈，只有我老公比他们是 engineer 嘛哈，他说这个 Pauline 很大，要用很久，当你看到做完了哦，后面就很快了的咯。是真的，你去留意看一下，你不信去新山看一下你买的 apartment 啊，你很心急吗？因为你买的嘛，做梦还没有看到吐出来的，因为还没有吐出来就是还没有好吗？我说吐出来，哇，这么快要给钱了，对不对啊？为什么？因为下面地基要熟练啊，下面地基不熟练怎么样？会塌喽，对不对？所以5cc做到吗？可以把我讲的东西讲给你下先听，可以吗？讲个1次、2次、3次、4次嘛，对不对？所以总之呢，为什么要这样子呢？因为 example A 啦，今天呢，你懂？你看到我 marketing plan 嘛？如果你会做5cc， 你会影响5个人跟你做5cc， 其实你就做25cc。5cc 是多少钱？5cc 只不过是2500罢了吗？对不对？2500不去做250都难了，自己吃都可以啊，是不是这样子说哈？讲真的啦，现在呢，为什么推荐一些有钱人哦？他们来势汹汹，因为有钱人本来就来势汹，在哪个行业有钱人都是来势汹汹的，只是在很多行业有钱人要几百千、100万吗？在Forever不用吗？5万块已经够他用了，对不对？所以为什么他们来势汹汹呢？因为他会跟你讲说，你要怎样可以把地基打稳的哈？你跟他讲5cc啊，他直接问你多少钱，2500，他会笑，为什么呢？哈，因为他说他吃什么产品，一个都吃3、4千，也就是他地基花在告诉你了。吃2500我都可以赚完组织的钱了，对咯，吃2500就，所以对他来讲，他不觉得5cc 难，因为觉得他单吃都要用这个钱了的。所以你常听到人家说，我这个好像不用做传销，不用做都赚下面的钱的。哦，你传销吸引人呢，就是因为有组织网，地区是不用做都有钱。为什么？一地基打得够稳，产品够好。像 example 啦，如果 Jasco 是你专是你的，你需要去那边 cashier 做 cashiering 吗？不用啊，你总之让他进单，你就有钱赚，进单你就有钱赚。Forever 是不是也是这样子？你现在保着进单，我也是赚钱吗？你说有不要给 Jacqueline 赚，但你就不要进单，你进单就赚，是不是这样子说？所以明白吗？时代不一样的，时代你告诉人家说，哎呀，传销没有赚你的钱，人家不信，他不信，他觉得你自命清高，你还说，你知道为什么我这样疯狂做 Forever 吗？我就是了解到 Forever 是赚网络的钱，因为我觉得靠我双手赚钱太慢。我又没有什么命水的，讲真的，所以我觉得做传销可以借运，借很多人的运，因为 network 够多人嘛。从属猪的有，属鼠的有，什么都有，哪一年都有人好运的，真的，我都可以赚钱的，因为每一个人都在消费了吗？每一个人都在消费吗？好了，你看啊，让你把5cc 给搞懂的时候，所以你有没有发现到，你努力推荐的人，每天都做传的动作，然后你是努力把这个学好。你影响你的 network 里边呢，有15个人呢会做75cc。我们一直在说 network 呢 ，network 的意思就是说呢，你的子子孙孙，就像你的下线的下线的下线，这些都是你的，这些都是我们都叫 network 嘛。所以你要很会画圈圈，所以回去你要学习画圈圈，你画圈圈了，名字才自己填进来。所以你一定要懂呢，你把他这个人25个人呢，所以当你把这个5cc 都 work 上，因为我们人最辛苦的一点就是做什么？那我 AA 上了我做什么，对不对？
但我上了当然你要他 Fight Supervisor 嘛，对不对？但是 Fight Supervisor 的前奏曲，我都很喜欢告诉他哦，因为现在我也是知道嘛原来因为我看是为什么成长这样快5cc原来很简单讲功课来的。妈咪，为什么你要做这个？这是功课，功课就一定要交吗？我们现在知道老师给功课不交不可以的嘛，这是观念嘛所以你知道25个 FBO 有5cc 要125就上 manager 啊。那么你看更兴奋一点，为什么现在很多 EM 其实duplicate 5cc 啦，12个 FBO 啦network 12个罢了啦，你每一个都可以达到 EM 的标准，60cc， 就是去意大利啦，去美国啦，都是靠这个来的。所以你会发现到现在很多有钱人老公做生意的，老婆进来做 forever， 或许他不像我们赚这么多钱，他可能整年赚一个70-80千，但是他们很兴奋，为什么？因为70-80千对他来讲就好像投资一个产业收租金这样子进来，店铺的租金。除此之外呢，还有2个人去旅行，受到很多人的肯定，就是免费的旅行，出国旅行，对不对？所以就好像每一个人对钱多钱少是很难算的，就好像有些人就好像有些人真的是要赚，像我们真的是很喜欢赚很多的人嘛，对不对？那有些人觉得进来我只要赚一个7-8千就好了嘛 ，whichever。可是他觉得这里是受到肯定，还有免费的很多旅行那第二个 example 给大家的就是为什么我要做5cc？我跟人讲，怎么做5cc？ 我现在都没有人了嘞，我现在做也是不会赚，都不会拿到超额奖金吗？对，我都讲了吗？Tom 的姐夫讲呢，如果每一个人每一个人都等到机会来到面前了的时候才来准备的话，太迟了。以前我在新加坡的时候，为什么我会赚到新加坡的钱我做新加坡的时候不可以做传销。不可以做，我们全部来新山做的。所以我每次听课的时候，我的上线就跟我讲如果有一天新加坡他们真的是这样讲的，新加坡那边有一个岛屿是死岛屿来的，突然间我告诉你这个岛屿研究出来3年后会有鱼出来，你会做什么动作？有3种人，一种人死岛屿都讲死岛屿了，怎么还会有鱼出来？他们就不做东西咯，就在等着，不可能的啦。第二种人呢就觉得也是有可能啦，不过等我看等他真的有的时候再来也来得及嘛第3种人的话，既然3年后会鱼出来这样我一定要想要抓到最多鱼的那个人这样我怎么样？我先去制网，他就去买网来制啦，制网以前没有嘎肉可以买这样多嘛他就先制网，因为嘎肉小嘛，他讲要多大鱼不是要制网咯，就制网很大的3年后真的有鱼出来谁先赚到？因为你是这种撒渔网第2种人会赚到吗？他去买嘎肉这样小鱼都买多几只。第3个，等他去嘎肉买都被人家买完了，网制到都变死鱼，全被他死了，然后他做不到鱼嘛，对不对？所以是真的，我是听这样的。所以为什么新加坡当时在2002年它的那个MLM 开放的时候呢，我们会赚到钱呢？因为我们本来就在新加坡有 network， 只是我们没有办法赚新币而已。所以当一 OK 了，很多马来西亚人就在那边直接滑动了嘛，所以我们是赚组织的钱嘛。所以很多东西就是你看你可能现在是 supervisor， 你跟你下线之间的 AS 的，因为只有 supervisor 开始你才 overriding 嘛。其实你只赚一个3%吗？因为super 跟 AS 的差别是不是这样？这边有38吗？38对35是不是等于3%？对。当你是一个 AM 的时候，你跟 AS 的差别 ，AM 是43%吗 ？AS 是35%，你跟它差别是8%，对不对？好，我赚3%的时候呢，我也是要做5个 CC， 我也是要5个 CC， 我才给，这个是我的业绩，这个就好像我们跑销售，我们以前是在 company， 我们有一个业绩量的嘛，你要做到5到多少大个，你才可以拿到多少钱，这个是蛮合理啦，一般上都是这样嘛。那当你是 manager 的时候呢，你跟 AS 的对差是多少%？13%。所以你会发现到一个东西，就是说，我3%也是5cc， 我要赚8%还是5cc， 我现在已经有13%赚了，还是5cc。所以你自己决定，你要轻松还是要辛苦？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地基打得稳的人的时候呢，为什么他不辛苦的？因为他是很轻松的。因为当你在做 AS， 当你在5cc 啦，你做5cc 的时候，你可以赚多少钱？可能几百块、500块到600块。所以很多人就看到这500-600块不会多，他就没有什么要做，没有什么要去，有时候做4啦，还是有做3点多啦，还是有时候才2点多，有时候才做1，没有给自己一个很好的标准，因为觉得哎呀，反正我也是赚不了多少，老天听到你在讲什么的，你都反正都不值这个钱，他都不用给你什么好的吗？明白吗？
可是你看到吗？当你到13%的时候呢，你的网络大，好 example 嘛 ，example，5cc 是2500嘛，对不对哈？我是 super 嘛，哎呦，我这个月可以赚到我这个组织的500多块钱呢，算算来有800多嘞，哇，800多块，我要5个 cc 2500，换回800多块，好像不值得嘞哈。你算过去这个数目字是对的，2500减掉800块，还要亏一个1000多块嘛，对不对？你不是不做了？第二个月，我的组织网做一下有1000块，我要用2500来赚这1000块，还是不要做？你永远都赚不到钱的。可是另外一种人，好像比方像你可能前面1年你都没有什么成绩，可是你就是蛮不错，你就是每个月会有5个 cc 的来临，5个 cc 来临一个会做5cc 的人啊。即使给他多赚300块，他都是这样多赚的。你听得出这个道理吗？因为我的 network 里面可以 produce 我600块，他觉得这个2500不是他的 cost 不是他的费用。第一种人觉得2500是他的费用，第二种人是觉得这个2500是本来我都可以做到的，本来的都有的，现在我多赚600。第一种人觉得我要倒贴1800，第二种人我多赚600，第三次他可以多赚1500，这个又要倒贴，所以他一直觉得他一直在多赚，所以就是因为这种的 positive 的想法你越赚越多，越赚越多，因为你的那位置 grow 嘛，他一直传承5cc 的重要性嘛，一直传承以他自己的例子来讲嘛，所以这个赚的钱呢，赚的趴数是越来越高呢，但基本功课呢，它还是一样是5cc 的。那么 forever 呢，它为了让我们呢把自己的地基打好，也是用心良苦呢，公司也是很好。不用紧，现在已经靠近年尾了。如果已经失去今年的机会麻烦做好准备呢。明年1月开始呢，给自己 on 一点不要一点情绪做到差不多。我们其实可以的因为我以前也是在 marketing 的，讲真的，是要看我的看到什么东西。就像为什么我们要看到？就像你的小孩子，其实讲真的，我是没有小孩，但是我每次跟他说如果你有小孩，你要带他去旅行与其你等他做到哪一大，你要就像你。功课很多吗？你其实可以跟他讲说，你把这个功课做完，给他一个其实我们去哪里玩。等你功课做完了，我带你去哪里？不是，你要跟他讲，你做完我们几时就要去了。就像很多啦，我们去EM旅行我们21号要飞嘛可是你发现到9月份每个人的业绩大到吓死人，才做20天的工为什么业绩大到这么吓死人？因为大家很兴奋，要20号提早10天要收工吗？这种人是这样的，越兴奋的时候做越多东西的，你知道吗？所以你要用这样的方式去对待自己，善待吗？所以你看公司也是很好嘞，3个月做到5cc 送你。你看他公司一定有他的用意的，不然他不会再花钱做这种奖励，送给这么简单的人的，你知道吗？5cc 你看他选购，虽然讲这个他选30块，可是我们就是这样嘞，我们很情有独钟，我们就看到这个 logo， 他选购卡用到这时候就感觉很爽，这样子，就像觉得我们小人物也被重视到明白吗？我们好像上定了，我们就像国家未来的主人公嘛，因为每一个人在变很有钱大明星在火的时候，都是从小的。你不是你去看梁朝伟，有时候你去看以前的戏哎呦，以前梁朝伟是做那个 KFC 来的，在后面倒水倒茶的那个人这样子因为现在变这样红去了，被发错了嘛那你看我们现在已经来到这里了嘛，我们每个人拿到这趴数嘛，12月份其实最吸引人的是这一个，可以你看到吗？要拿到这一个的人他其实必须要你坚持到1年下来。所以你知道公司所做的东西，它就是让你什么叫做 consistency。它就像你父母怎样练你的孩子，让他的个性变成很一致，变成他很习惯，培养好的习惯其实公司一直在培养企业家好的习惯的。所以你看他一份在 Glading 那时候，这个真的和每一个 KTV 你去到每个人都看出你的 bed 很风光的，就是你带出人家这个 bed 比空姐的还要美明白吗？可是呢，公司明年还有吗？有，不过明年什么奖励我不知道。不过呢，应该是下个月。所以我都说了，不要等到下个 announce 你才来去准备你现在就做好，你要听话，你要做好。就是如果呢，你已经知道5cc 是 anytime 呢，都很多好处的，你就要去做。这个只是一个小礼物了，对我来讲真正的大礼物呢，是因为呢，你的5cc 呢结合了，你可以创造很大 EM CBM 就是你要赚几百千的支票也是来自呢你组织网每个人懂得应用这个根基 fundamental， 你才会很有钱这样子以前我记得我们老板我们每一年做1500cc 啦，我们做1500cc
CC， 我们做2500cc 啦哈，我们甚至做5000cc 啦，我们每一年去的地方都是一样的，就是有去芦荟田啊，都是去一样的地方哈。所以呢，就有些人开始觉得不需要做到这么高，虽然有等级他们每个人就做1500啦、1600都写得太多，都把自己限制在这一边。所以当时我们呢，我们就是那一种人就是觉得既然公司有这样分的我们就给自己定的目标就是越做越高咯。所以我们就徘徊在2000多啦、3000多、4000多，我们都徘徊在就是越做越高的。那我们的老板哪一天他们不是瘦掉，就是人就像你要记得，就是奖励会越来越好的。所以老板就那一年就宣布说现在我们分等级了，就是有超过2500呢，除了你去玩1500的旅游之外，你还可以去夏威夷啦，你还可以去巴哈马啊，就是你还可以去很多地方，好像人间天堂这样子那你知道这些人讲什么话吗？这些都是比我们老一辈的人我早都可以讲了吗？早讲我们一定会做到的吗？可是问题是我们做这人的时候其实也是不知道的，我只知道我做越多我的钱越多罢了。我知道我做1500跟2000我的收入不一样，但是奖励其实是一样的，明白吗？所以一样的道理来的，就你做什么东西的时候，你要去想公司有可能突然间好像 EM 也是一样这样子，有些经理做到不要做了的 ，sleeping 了的，你现在拉也拉不回他了的 ，sleep 那都已经 sleep 了吗？你问我为什么他是经理的也可以发 EM 呢？哎呀，他不是你的年代，好可惜为什么？可是现在的人上了 manager 为什么上 manager？ 就是为了一个 manager。为什么做 manager？ 一个 manager 对不对？因为 manager 上了你只要做3万块的业绩整组你就可以去到一个 manager， 对不对？好，我们通常是这样的吗？我们小孩子也是一样，你告诉他为什么之后，你要给他怎么样？就像孩子的功课多，可是不会做，妈咪教不到，你一定给他一点解药，给他一点教育补习老师这样子嘛，对不对？所以我也是一样的。How 5cc， 我们有3个way怎样达成5个 cc 咯。第一种方式你可以参考一下，这边有3个方式任何人都可以用这3种方式。第一种方式就是推荐2个 AS 每个月呢因为你们上网很会推荐人嘛，对不对？你很会推荐人，可是你要怎样把人家变成 AS 你可以呢你可以用其中一个方式呢，就是你每一个月呢，你都可以把人家转型变成 AS， 或者是我们叫 VIP。VIP 呢名字很好听的，因为 VIP 就是特别的会员比普通会员高，所以它叫35%。所以呢，你每一个月呢，第一种方式呢，就是你个人呢，个人1个 cc 吃，我觉得合理了，几百块啦。你一定把家里洗碗、洗地啊、洗什么的变成我们的 MPD 吗？对不对？你一定把你小孩子冲凉的你发现到用离素冲凉一点点就够，也是蛮省，但是皮肤很美。你把它换过来呀，你把你每次去 GMC 买的那个维他命 C 啊，听了，痛分享这样好。像那个马人听到 BioFlavor brand 而且你们产品很好嘞，所以有一些真的是很专家的，你知道吗？已经知道这个东西很好我比较喜欢遇到这种专家，你知道吗？哇，所以你就把它换过来，全部换过来，1cc 自己用不夸张你碰到那些人，他跟你讲，哎呦，我吃别家都3、4千好像阿弥陀佛很好的对不对？所以你看第一种方式就是你是不是2个 AS？ 所以你看有些人这个月推荐10多20个人的，我这个月加入不一定马上全部马上上 AS 吗？我下个月。你就好像你已经目标知道说要怎样把它 turn to AS 所以这是第一种方式第二种方式呢你1个 cc， 然后你推荐1个 AS 2个 cc， 对不对？所以你自己加你的 customer 等于3个 cc， 这样子明白吗？你的 customer 等于比方说你的 MVP 你的 MVP 啦，就是你加入了的人他加入了可是他没有马上上 AS 吗？那些闪闪的啦，跟你买2瓶芦荟汁啦，1瓶鱼油啦，每次上网跟你讲说，帮我寄2罐鱼油来很简单，鱼寄2罐真的很简单去 post office 6块多放进去就可以寄出去了嘛，对不对所以有时候人家跟我拿2罐，我跟你讲，还是要不要拿多1罐？拿多1罐我免邮费，其实2罐我都免邮费了的，所以我试试看嘛。他给我拿新加坡 term 1瓶，我说这样你要不要拿多1瓶？拿多1瓶我省邮费，其实邮费嘛才6块多，讲真的嘛，我多赚你那一罐的多赚很多了嘛，对不对所以这些都是你的散户来的怎么难？没有做的人什么都难，坦白说。所以你看方面的给了第二种方式就是你比较喜欢1个 AS 罢了，然后另外你觉得你自己用也是有 customer 吗？第3种方式都是华人华人很厉害这个的 personal customer 5cc。为什么？自己吃一下，爸爸妈妈吃一下，然后顾客又有嘞。华人头脑真的很好，你就入手了会马上跑来跟你讲，
我要这个，这个我很久没有，这个这个你们有卖吗？问很多的，你知道吗？我这个5支，这个4支，这种什么人？用过的用过产品的人很多，他把市面上他用过产品很多的人啊，他只是在拿到货了吗？我把趴数扣回给他吗？以生意的角度，可能我30扣你30，我也是没有什么钱赚的。但是这个就是我未来根基的底来的，对不对？对。因为你有大目标的人，你只想到我怎样去完成5cc，因为在你的心目当中，我只要会完成5cc，越快完成，越快教人，我就越快赚大钱。你要有这样子的 mindset。还是你要跟我讲，我要自己做6万块，我们不是底裤穿外面，是 Superman， 还是底裤穿上面那个是 Batman， 对不对？所以你想看 Forever 为什么很多安提都可以做得到的？真的，他们买产品，华人你去不信你在楼下看，华人买产品是非常夸张的。我只跟我朋友讲说 ，Forever 产品可能会起价，8年没有起了，最近他们一起没有通知我们，营养phẩm没有通知，所以接下来可能会起他没有通知的，他这样会年回期吗？这样我就不可以乱讲啊，讲应该不会啦，我是觉得不会啦，我相信是明年头啦，不过也不一定啦。他先给我知道嘛，刘慧智你先给我拿3箱，然后红梅你先给我拿2箱，EU 拿2箱，Pharmacy 拿2箱，我都可以备啊。我讲那蜂胶、凤凰胶跟花粉呢，我这个给我再算算看